我们来见见拉姆齐戈森，黎巴嫩贝卡谷第九园一个小酒庄马萨亚的其中一位主人。戈森和黎巴嫩的其他酒商认为，输出他们的产品就是输出他们的文化。You know, wine is not about 酒不只是在于产品，而是在于让它与众不同的人。首先，我和我兄弟都是战乱中的一代，我是说75年到92年的内战。战争刚开始时，我和我兄弟都很小，我们像很多别的人一样出国学习和工作，但是我们没有在国外定居，我们决定回到祖国，因为我们认为我们在这儿有一种不同的文化和不同的人格。戈森说，黎巴嫩葡萄酒能给买家传授黎巴嫩的美，这种美常常被中东的战争新闻笼罩。他说，这儿的酒商有足够的坚韧性，虽然邻国叙利亚战火熊熊，但还是能维持生意。I mean, Damascus is 15 minutes behind these mountains. 大马士革仅在离这15分钟的山那边，我们看见了战火。我是说，我们为战火中受难的人们感到难过。但是我认为，作为黎巴嫩人，我们经历过悲惨的处境，但是我们战胜了它。所以你必须相应的调整商业计划。酒园的街对面便是一个严酷的提醒，告诉人们贝卡谷地的商业计划自2011年初春叙利亚战争爆发以来做了多少调整。在黎巴嫩这个不足500万人口的国家，100多万叙利亚难民的大多数聚集在贝卡，使这片土地和经济承受的压力到了极限。然而，在黎巴嫩最老和最大的酒园之一小塔庄园酒庄庄主法奥斯伊萨说，本地区生意红火，黎巴嫩酒正赢得国际美誉，几十个新酒庄也预备开门营业。但他也表示，要进一步赢得国际市场，酒商们首先要让买家知道黎巴嫩也出产葡萄酒。And that's the game that I think Lebanese wines has to play everywhere.In really tackling all the markets, 要接触所有的有品酒经验的市场，我认为这是黎巴嫩酒必须参与的游戏。我们应该告诉大家，没错，黎巴嫩并不只是一个处于战乱的国家，我们有葡萄美酒，有酿酒师可以配置加酿，并且出口到世界各地。No, we have beautiful wines. We have people that really can produce great wines and can be exportable. 但酒业并不能完全幸免于邻国的战火。伊萨说，旅游业在战乱中下滑，在酒园里建造宾馆的计划只好推迟。我们原以为事情会在2个月内解决，可事态越来越严重。黎巴嫩每年出产900万到1000万瓶葡萄酒，但与年产70亿至80亿瓶的酒业巨头法国相比，却是小巫见大巫。但这里的酒商说，他们不会与欧洲竞争，因为他们的酒就像他们的国家一样，跟世界上任何地方都是不一样的。